bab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Irina 妈妈，这是我们的宝宝 Irina。嗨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呢来开箱，这是什么？这是 Apple Watch 第6代，那它是这个礼拜5呢才开始销售的。那我们现在来开箱。Open， 我们打开，对，打开这一个，哇！那它这个呢，秉持着 Apple 一贯的简单的设计，但不失华丽。那我们打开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这有分2部分，一部分呢是手表的部分，然后另外一部分呢就是表带的部分。那然后里边我们可以看到，它还是非常可爱的一些手表的图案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现在首先来看表面的部分。那这一次呢，第6代呢，它有多了2个颜色，一个是蓝色，一个是红色。那我们选择的是蓝色。那我们打开来看一下吧。哇！所以 Irina 立刻就被这一个表面的地方吸引住了。那这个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它还是一贯的非常精致。那它是放在一个小包包里边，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到，这就是新的颜色，这是蓝色。它的蓝色呢是navy blue， 所以看起来是非常的漂亮。那这边呢就是有2个说明书，然后一个就是介绍手表的。然后这个也是一些介绍。这一次第6代呢，它有不一样的地方，就是说它只有充电的部分呢，它是没有那个充电器的，它就只有充电线给你。那一样，它就是用那个无线的方法来充电。那它跟第5代有不一样的地方，就是它是快速充电，所以它是非常的省时的。耳朵痒痒的哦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来看表带的部分，好不好？我们先放一边，你放的好随便。好，妈妈也有点随便。OK， 好，那我们现在呢来看表带的部分，打开，你看怎么打开？边边吗 ？OK， 边边打开，哇！表带的部分呢，我们也是选择了这个深蓝色。那可以看到它也是有2个 size 给你选，那一个呢就是小的 size， 一个呢小跟中，一个是中跟大。那我要跟大家介绍，就是 Apple 它真的是一个非常贴心的一个机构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你在网络上你可以就是下载这样一个尺子的东西，它是有什么用呢？就是它可以让你知道你自己的手的大小是多少，你的 size 是多少。那所以它这边呢会有一些标记。那然后呢，如果说到那个店里边的时候呢，它会再给你一个，就是长这样子的。那其实它跟你在网络上的那个是一样的，但是呢，它是有那个尺度，然后它再跟你量一次。那这个呢，它是你可以把它撕开，它就是一个粘贴，然后所以你可以更加准确去知道你自己的尺寸是多少，所以你这样就不会动，然后你这样就可以准确的量出你的尺寸。我这个舍不得丢，我想要把它贴回去。然后就先留起来。OK， 好，那所以表带的部分呢，这是运动型的。
那我觉得运动，我们之前我没有买第5代，但是第4代的时候，我们也是买运动型的表带，这个表带也是非常好。那它跟之前的也是这样，就是这样子放进去。每一代新的更新的 Apple Watch 呢，它在那个速度上跟它的荧幕显示上都会比前一代呢会有加强。那另外呢，第6代的新的功能呢，就是它会快速充电，这个比第5代呢还要快。然后另外就是它的荧幕呢，就是会比较亮。那在大白天的时候呢，看荧幕就更加清晰。然后第6代最大的亮点呢，就是它有一个新加的功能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表的背后，第4代跟第5代，它只有一个 LED 的LED 的灯，然后这一个呢是只能测心跳功能。但是我们看到新的第6代呢，它的背面呢是有4个 LED 的灯，那所以第6代呢，它除了可以测心跳之外，它多加了一个新的功能，就是可以测你的血氧含量。那血氧含量呢，它主要是跟你的新陈代谢会有关系。那这一个呢，是一个非常新的一个突破跟亮点，因为这样的话呢，你更加知道你的身体的状况。经过开箱之后呢，我们觉得Apple Watch 第6代还是非常好的。那在用第4代的时候呢，我们已经觉得第4代呢，它的功能跟图面都已经非常完美了。但是没想到第6代呢，它还有新的东西，然后让我们呢有这样的一个动力，然后去更新。所以我们给它，哇，好棒啊！所以我们给它 Good, Better, Best, OK。1、2、3，我们给它 best。好了，这一只表可以还给爸爸了，没我们什么事了，因为这只表是爸爸的，不是 Irina 的，我们可以给爸爸了，拜拜，这个不是我们的。